乡的山间，我们迎着那战火硝烟，身背尖刀手握着枪，捍卫我们温暖的家园。风雨中并肩走过坎坷路，战友们血脉相连，为了祖国安宁，为了水晶天蓝，我们奋勇向前。勇敢啊，迈向艰辛的征途，怀揣一颗无悔的心，坚决抗战，生死相依，我们奋勇向前。勇敢啊，迈向艰辛的征途，怀揣一颗无悔的心，坚决抗战，生死相依，我们要迈向那个辉煌。
猫的。快！小云。申请书都写好了，你也符合二五八团的标准，就这么把名额让出去了。哎呀，让他俩先结，咱俩条件好，以后再申请。再说，你看董亮那小子急的，好，都听你的。他还成凶险，你一定多加小心。怎么了，文杰同志？今天这事啊？没什没事吧？没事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啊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心里边觉得对不起郝队长。开枪射击！你叫出来人的，嗨。
师哥，别去！我说日本人怎么这么轻易就摸进了王店村呢？是他娘你们给带的道！对不起了，四爷，你对不起个屁！刘老四，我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容忍你，你跟日本人，我也跟日本人，你跟八路，我也跟八路。 可你呢？关键时刻都不救兄弟，有你这么当大哥的吗？你让我彻底失望了，秃子！回过神儿，问问你旁边的兄弟，能过好日子，谁愿意当土匪当汉奸？我带你们投奔这个投奔那个，就是想让咱们能当个好人。别跟我说那些大道理，老子十几岁就当土匪。 从来就没想过当好人，老子做人的信条是：宁我负天下人，不让天下人负我。不管任何人想杀我，我就杀他们全家死光光。你他娘是不是疯了，秃子？啊！这么愿意回去给日本人当狗吗？你要他我当兄弟的话，听我一句劝。你拉倒吧，你还是劝你自己吧。要不是我，你还有兄弟们。 能活到现在，日本人早就把你们给崩了。还记得牢房那天晚上杀你师傅胡金祥的，不是吕梦恒，是我。你们两个想去暗杀胡金祥？是那个我们哥俩。 深思熟虑啊，想好了，因为我们了解我们四爷，他一定下不去手，所以我们就暗中助他一臂之力。你们这么做，是想救局小四？对呀，不但救他，也救我们呀。是，我们不想死啊。保全自己的性命，这没有什么不对，我可以答应。 让你们去暗杀胡金祥。不过，如果被菊小四识破了，你们要把他也杀掉了。我可以对外宣布，菊小四杀了自己的师傅，引弹自杀。这么麻烦呀？很简单，我们总不能真的把十几个保安队员全部杀掉吧？ 现在也需要这些人为皇军效力，我们需要给他们一个合理的解释。你们两个能站出来，我非常高兴。杀了菊小四，保安队就是你们俩的了。这是大事儿，我们尽量吧。 真是你杀了我师父，就是我，我是为你，还有斑鸠山所有的兄弟们，不得已才这么干的。曲小四，别怪我不讲兄弟情义，今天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把冯超给我交出来，不然的话，让你们全去死！你他娘做梦！ 大头子，你高兴了。
只有两条路，我们很少走。老刘、老陈已经带人把王店村附近搜了个遍，没有发现支队长东良还有鞠小四他们。如果没有被鬼子抓住或者是遇害，应该是从这条路上撤退。 没路了，急先锋，走！快闪！快闪！快闪！快，暂时躲一下。支队长，你坐。支队长，你没事吧？ 哎，他们在哪里？红军头，杨东良，全在山洞里。冯氏，袁东林，你们跑不掉了，马上出来投降，马上出来投降！你给我闭嘴！我们不可能投降。他说他们不会投降的，把文章交给我，我忍你们不成？听见了吗？出来！ 你想啥呢？啊，冯支队长，我们不会交给你们的。东良，你这还剩多少子弹？我这不多了，我这也没多少了。他娘的，大不了跟他们拼了，打死一个算一个。跟我想的一样。东良啊，别白白送命，还是把我交出去吧。不行，支队长，这冰野的话不能信。 我们就算把你交出去了，他们也不会饶了咱们的，还不如跟他们拼了呢。哎，鞠小四，我在那边守着，这洞口小，进来一个打死一个，打准点啊！行。
啥情况？不知道啊。哎，咱看这是国军呢。国军？是啊。山洞里的人，鬼子已经被我们打跑了，出来吧。董亮，出去看看。把枪放下。八路，你们是？我们是国军第二十师的，撤退途中跟主力部队失散，流落到此。我叫叶宣阳，国军少尉排长。你们是八路军哪部分的？我是八路军抗日游击队第四支队支队长冯超。啊，冯支队长你好，久仰你们八路军四支队大名。感谢你们为我们解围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你们为什么会在这儿被鬼子追杀？一言难尽。别动！宣阳，连长，都把枪放下，自己人。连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一直在找你呢。连长，你这是？对，我已经参加了八路军四支队了。连长，董山，董事长，你没事吧？哥，你怎么样？支队长，支队长。少しで八路氏死体指揮官フンチャを捕まえられた。己、国民軍の奴らに邪魔されるとは。你们三个，马上帮我想办法。我要再次锁定八路军支队的通缉。快！报告大哥，据我最近巡视的经验来看啊，来不及了，这恐怕一时半时找不着他们。没有的家伙！对对对，没有没有没有。有时候也有点用。如果找不到八路自己的南部进驻的安全局，就是我们四个自杀即行。嘿，不是大佐呀，你看我呀，是八路要杀我，我才逃回来的。你们咋要自杀呀？与其耻辱的回到后勤部队，光荣的八路军一死战。哎，大佐，我们中国有句古话，好死不如赖活着呀。你把嘴巴闭上。从明天起，在戴安城内征集保安队员、扩充兵力，八路可能很快就会找上门来。嗨，我好好寻思寻思。寻思寻思，你在说什么？嘿！刚刚接到上级的电报，日军已经大规模南下。济南日军已经派出南部雄雁，带了100多号日军，开往泰安城，估计两天时间就可到达。100多号日军，还不到一个中队的兵力。至于大老远的从济南城调到泰安吗？这说明什么问题？吉谷连介从泰安城调了一部分兵力南下，日军现在要攻打藤县。我估计啊，泰安城里没多少鬼子了，以我的估计，最多不会超过2个中队。你想想啊，如果滨野手里兵力够的话，那他打王店村的时候为什么不多带点人手呢？对，我赞成东梁的说法。各位，我插几句啊。你说，前几天我们遇到过大批南下的日军，估计是击鼓连界的部队。当时我们潜伏在山坡上，本来想发动袭击，一看日军人数太多了，就没敢动。
大概有5个中队，1000多号人吧。击鼓连界带回泰安城3个中队，泰安城本来就有3个中队。如果叶排长看到击鼓连界带了5个中队的话，那以我估算，泰安城现在最多就剩1个中队了啊！再加上保安团和训练班的学员，哎，你们别忘了啊，咱们在五杨树村还干掉了一批鬼子。所以你们想想啊，我觉得现在泰安城最多就有1个中队，150人左右。魏队长，魏队长，你要好好休息啊！啊，我好多了，坐，大家都坐。讨论的怎么样？我们现在正在估算泰安城鬼子的人数。不管滨野手里有多少日军，在南部雄彦带兵赶来之前，必须拿下泰安城，否则以后咱们会越来越被动。我刚才研究了一下地图，根据情报显示，离泰安城最近的康庄据点处在交通要道上，位置很关键，但兵力很薄弱。咱们就打这里，把滨野引出来，然后用游击战术一口一口吃掉他。报告，进来。独立小队局队长他。怎么了？你们还是去院子里看一下吧。师哥，这是干什么？师妹，你别管。支队长，林政委，王店村被毁，又死了那么多的兄弟姐妹。我知小四今天必须3刀6动给你们赔罪。哎，徐队长，徐小四，你松开支队长。小四，放手！你放手！徐队长，起来说话。支队长，你让我赔个罪吧，要不然我这心里真过不去。徐小四，你现在已经是一名八路军战士了，以后把你突飞的习气啊收一收啊。好了，杜山。徐队长，咱们八路军的队伍里确实不需要这样的江湖方式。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如果想谢罪的话，就振作起来，咱们一起重振旗鼓，彻底消灭兵野啊。起来。支队长，沙宾野，我居小四必须得打头阵。好。奶奶一块上路吧，这回就不用别人给你送终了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都听好了，皇军来征兵是你们的荣幸，如果再不配合，全给你们崩了。杜岩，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闭嘴。我见他血能征个兵吗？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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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大家一起向牺牲的同志们敬礼。现在就不想看见坟堆儿，看见了我心里就难受，也害怕。你为啥不过去？你是难受害怕，我是没脸过去。等他们走了吧，我过去给地底下的兄弟姐妹们赔个不是。但愿郝队长，郝队长他们能别怪我。这件事儿啊，也不全都是你的错，你别老揪着自己不放了。你说，我的这帮兄弟跟着我打打杀杀这么多年，我说干啥就干啥，从来没二话。有时候我心里边想，是不是我曲小四太霸道、太狠了，伤了兄弟们的心呢，才让秃子这么干。人心这东西啊，你看不透的。三秃子这么干，肯定有他自己的目的，跟你没关系。他没关系，是我带着他们投奔的你们八路。我真他娘的弄不明白，他是我最好的兄弟。行了，别想那么多了啊！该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，咱还有更重要的任务呢。包大伯，保安团在本司令的带领下，不到半天时间就征集了20名保安队员。要这个速度下去，不出一天就能召集50名保安队员。太小了，你的力度还不够。三秃子，要想跟城外拥有3个多中队的八路四支队决战，你至少要征集100人，不，100人呐！现在这个100人太难了啊，城里普遍年轻人少啊。不要对我说有难度，年轻人不够，就征集50岁以下的，只要能拿得动钱，能上战场当炮灰，全部征集来。不是你去当炮灰？要不然呢？我懂了。もしもし。交渉拠点の渡辺少尉だ。八路の大軍の攻撃を受けた。支援要請する。支援要請する。もしもし。もしもし。大佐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看准据点，扫荡大量八路袭击，估计凶多吉少。康庄据点紧挨太溪公路，地理位置十分重要，绝对不能这么轻易的落到八路手里。八路估计摸清楚了我们的兵力状况，想引我们出战，然后打太安城的主意，我是不会给他们这个机会的。可是，康庄据点。郑司令在，马上派兵去康庄据点救援。啊，不是，大佐，这个事儿啊有点难。你看着，就是我们这个保安团呀，他打不过八路，这要去了，那真当炮灰了。拜托了，马上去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
杨队长，除了这个鬼子头，据点里的鬼子全被消灭了，一个没剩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。说叫什么？我叫东边雄太，少尉小队长。少尉。有通知泰安城的日军吗？已经打电话了。好，关起来。是是。哎，这还关啥呀？直接毙了不就完了？不能滥杀俘虏啊！你不懂规矩啊！这纪律是给人定的，又不是给鬼子定的。服从命令。关起来。走。兄弟，老鲁，找一部分战士换上鬼子的衣服，咱们在这儿等着泰安城的鬼子来自投罗网。是是。秃爷，这兵也明摆了让咱们去送死啊！本司令知道，那你就让我带人去康庄。那你让我去。秃爷，我可是听了你的话背叛了司令，也是我刚刚把你从八路军那儿救出来，你就这么对我？哎呀，说哪儿的话呀，这是。坐这儿。坐。我怎么能让你去送死呢？你用脑瓜子寻思寻思，那滨野的命令已经下来了，不知情不行啊！你不能让本司令去吧？要不这样，你带几个兄弟啊，去康庄，然后感觉不对劲儿，马上就跑，回来有个好交差。听你这话的意思，我还不得不去了是吗？嗯。行，既然话已经说到这种份儿上了，我去。不是，你惯的。植物。亮亮，他们来了，来了多少人？一辆卡车，估计有十多个人，看上去像是保安团的。保安团啊，但是看不清楚谁带队，肯定是保安团的，错不了。不是三秃子就是郭炳，还能有谁？保安团来了也好，正好抓舌头。叶排长到，想办法把他们引到据点里来。是。来，准备一下，来不及了。旗飘扬。
山是我。